窮，點配得上你家嘅胡小姐啊？如果我哋屋企揾到一個好似阿秀姑娘咁嘅人咧，我哋就心滿意足噶啦。大嬸，你又笑我啦？大嬸講真噶，問在你話咧。是咯，阿妈你满意的我都满意啊。咁一於就祝回恩上轿啦。哎呀，多於啊。上轿上轿做乜嘢啊？上轿啊，家人智慧啊。人哋点噃？你过去问下佢啦。哦，去啦。喂，梅人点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啦。
晒佢啦。诶，媒人咁点啊？梗系嫌我哋家穷啦。因为我是个卖菜仔，怕人哋先是个卖菜婆。对啦，一定等我公众状元之后，你先嚟做个状元夫人。秦落薄喜事兼才情，几许玉枝难摧，嗟叹有文无名啊。
拜明星啦、啊，帮国失清啊！那苦泪明啊，心不教人欺性啊，倘若他招得他字，不平一介之士，使国尽奇才，功成英，此生大夏永不倾。书生豪志乱朝廷，世道崎岖惨无平。奈何奈何，可笑可笑，若交下受之情，定笑我口轻。阿秀唔敢吓，乜你嚟咗啦？系啊！哎呀，奇缘望之何姗姗迟来啊！迟嚟嘅系你，我早就同夫人小姐嚟过啦，唔信。李启，哦，聪明嘅阿秀，多情嘅阿秀啊！借酒沙巾啊！借得机会话你情，拿起你沙巾啊，好送君得上地求命。沙巾啊，共你三生的沙巾啊，共你三生情。临别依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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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依
恨诉苦，包含千千忧心，姑娘面泪多滴，痴恨定那不得。那是步飞来客家，客家高兴啊，相公你永归家乡，我当头子似贴心一那月，使我更感啊啊啊啊啊啊好了，嗱，你睇，门前路费可够呢？够啦，亲友之助，月外相赠，樽一些勉强够噶啦。相公啊，我呢度有一箱银环，系以父嘅遗物，交你带去，好作不时之需呀、啊。先人遗物，应留在身边作为纪念啊。受情重，可惜我身无长物。只有门匙一串，回赠姑娘啊！多谢相公，这门匙我一定好好收藏，一来留作定情信物，二来也可多谢你家。我且为阿心呀，鳌头独占，柳眉逼。鳌头独占，柳眉逼啊！梁兄你好嘢啊！好嘢，打！边个狗胆插我哋嘅灯笼？呢位相公，你盲嘅咩？成个灯笼咪挂响树咯，诶、哎！哦鳌头独占柳眉壁，鳌头独占柳眉壁，你，哎，好打啦！你哋可知罪过，竟敢得罪本命人？阁下可是刘仙开公子呀？好话啦！
是小心向公子因那声谢问，公子的悲行待开科，你却都送上了月失恩下问。我留心开切高科经那事有定论，日后定然还官身，你也阴在多言，共我激励分。你是何人？广东论文罪恶。听我，论文罪。我都略有所闻啊。可惜你世代贫穷，状元及第都无名分。我早已已好上恋啊，听住，月冬花未覆，好嘢，我代一吹，你哋嚟，好好，我哋嚟。胡讲柳先开，我请，咪嘈咪嘈，我都有上联啦。听，胡讲柳开人未中啊。好嘢，你嚟嚟，俾我嘢啊。上，我。我咪我，你睇，威嘅，威啊！笑乜啊？听住，广东花发状元郎，为何因啊？偶遇途中同过问啊！和珅柳先开拜见舅父，哎呀，免礼免礼，快快起来，论文罪拜见梁太师，学生拜见大人。你就是论文罪，正是。哎呀，西禅一别，不过好多年啦。哦、啊，起来，起来。谢大人，你们何时争执啊？佢涂改我哋嘅灯笼，你睇灯笼写住啲乜嘢？区区小事，又何必大动干戈？你们都是圣门之弟，国士之身啊！只以
逐鹿火场，不该街头挑人呢。龙庭江水岂不有辱斯文啊？学生知错，知错就好。无事入围，定向我和接人。生自重，多先知圣人啊！谢大人，好，好，好啊！哎呀呀，一万个数目，佢十二个字就包括齐全啦。穷则变，变则通，此之所谓字啊！哎，嚟嚟嚟，你哋奇闻共赏，嚟嚟嚟嚟嚟。一二十，十二百。百二千，千二万，苏龙胜串，真乃天纵聪明。哎呀，论文罪呀、啊！陛下话你天纵聪明，还不赶快谢恩？实不敢当，陛下啊！神向家穷啊，惯于悭俭。故能将一万紧缩在十二字之中啊！论文罪呀、啊，智慧都从历练啊来，官宦中人未必能懂。佩服，佩服啊！你答得点样啊？答了啊！万民山呼万岁，万岁万万岁，万岁江山万万年，万岁！按照佢嘅写法，我比佢多咗好多万啊！哦，起咯，起咯！谢万岁。你讲得也有道理，不过你虽有才华，世道人情尚多不懂。你出身富豪，二生骄纵，今后要学谦恭。刘善汉削铁铁风，万万岁。赐你榜眼一名，无生真宗，谨遵训示，谢主恩禄。去吧。红不夺之职，见那威红啊！不但激励人心，孤亦为之感动啊！故此你傲头独占，人来速步后宫啊！且慢。论驸马，还不快快谢恩？谢谢天谢地、哎、呀！乜嘢谢天谢地？啊、快谢恶王啊！哎呀，谢不得，谢不得啊！阿伦卿家，你说什么谢不得？陛下，
臣实不配做状元，请陛下收回圣谕啊！啊，为乜嘢呢？陛下啊！树不堪风雨马，有妻啊，虽未娶，万变错冲。你为何不及早声明？陛下神血的心，你坐雅园，起了坐雅园，偏得那送命归下，纵是状元该点，委实驸马难当。呼哇啦，皇帝的女儿谁笨的种，何难令他们做的愚公，是你自己金马明明劝送差人杀去。且慢，陛下，臣有一言请示圣公啊。讲，臣今科放弃，下届春闱可否再来殿试？准又怎样？若蒙恩准，臣会去勤修苦读，下届春闱再来殿试，再博金榜题名。敢不准呢？不准吗？陛下，臣就断了这条丝路，死了这颗红心，无死乡间，如草木通达夫。你唉，朕真不解，呢苦读诗书都无非为一朝得志，如今功名到手，却又轻轻放弃，这是为何？这是为何呢？陛下，下朕明白啦，那女子定是千金小姐，她艳绝人寰，是你甘愿放弃这大好的前程？非呀，此女子并非千金小姐，乃姑父女儿人家的侍婢。既是姑父女儿人家侍婢啊，怎比公主金枝玉叶，怎比状元高官厚禄，怎比驸马富贵尊荣呢？何况你与那女子只是口头承诺，并未过门啊。也罢，呢既怕人非议，朕即下旨为你把这婚约解一催。主上，主上，那、啊。
上恩典，感恩不忘，为是信义两字，气冲千军，神与你乐与阿修，世上忠哪次人心中感动啊！向母后陈明真相改初衷啊！论文那嘴，怎许你祭祖还乡？于淑女孩乱风，祝你夫妻白头偕老，爱无穷。那哈哈哈哈寒窗功德呢旺，天下为灯送放啊光，奉旨缘分相砌放那岂敢闻罪得袁鬼吹嘘，自有今日得来道谢。不敢不敢，请啊请。哎，因何不见我妻呢？哦，
正在房中打扮。快请快请，有请状元夫人。上门求亲嘅咩吓？我求嘅系府上嘅阿秀啊！阿秀，对，正是阿秀。我与阿秀啊情投意合，足以约下定成那双。岂有信呢物？为凭完成三生，惜那双，奉旨缘分啊之日，专从捉那礼，拜堂，我此番来意嘛。送得状元归，即时化足量。哎呀，你如今把手金勾掉，摆眉摇头出大光啊！你啵？你上府提亲送礼吉福龙颈系乜嘢缘去？我只吉福声明送与阿秀，你自己攞嚟穿戴，这与我何干呢？我把你呀、啊，好有一比呀、啊！比什么？木匠担家，自作自受。哎呀，哎呀，令人靓就靓，闭住一双白鸽眼啊！文文衰，又当你好气场，三屋状元行，小城街边个卖菜仔，你肯肯陪同姑娘？你估呢个状元夫人？何必与这吉服为难呢？快啲执翻起嚟！你执咗去啦！我唔执，唔得噶！快啲执！啊啊！执执执执吓！爹你去执啦！咁就阿爹执啦吓！诶、不准代劳，要佢自己执，定要佢执啊！一定要执，否则一唔再唔啊！一唔再唔。此话怎解啊？原来那另一家姑娘爱一风光，我有心牵线做红那娘，福禄鸳鸯兄弟一双，保他终于如意偿。谁人能配请到其堂？且听起我齐奏，鼓声响，贵人到府。上有请新科进士梁大人来呀、啊、耶！
我差爹宫中中如空，多得他龙兄加个鞋呀将我两脚行马跛，胜王上我气呀动轻傲，哦哦哦哦哦哦洒翠，哦龙兄，嗱我搞掂晒噶啦，轮到你啦吓，好。尽时严任知府梁义官拜见姨妈姨丈，你就是姨官外甥？正是姨官啊，中进士啦，中进士啦，哦，做高官啦，严任知府啦喂。你只脚哦，过嚟过嚟，多得伦兄佢妙手回春，喺我鞋底度加个鞋掌啫，就冇事啦。有道士别三日，刮目相看，还不快向表妹提亲，该何事啊？哦，系啊，新科进士，现任知府梁义官。向表妹求婚来了啊！哎呀，表妹啊，表妹，你话嘅十分如意，而家恐怕都有九分啦啩。啊，表妹，咁。咁我哋嘅婚事咁点啫吓？我而家唔同咗噶啦，表妹吓，咁点啫？哦，多谢林兄。好啊，既然答应婚事，仲唔快啲将吉服执翻起嚟？系啊，表妹，咁你执翻佢啦。你执？我唔执得噶。你执？我而家唔执得啦。我都话叫你执咯。执系啦，表妹，呢个系轮状元送俾你结婚吉服噶。哦，佢还邀请我两于状元夫妇共拜花堂咧。咦，咁阿寿嘅吉服咧？我早准备好啦，人嚟将状元夫人嘅凤冠霞帔送去。有请阿寿贤妻。